我感觉我好像是全网最后一个吃鸭子奶面包的人了。大概2个月前吧，这款取名很奇怪的面包小火了一把，非常多好奇的人跟做。其实鸭奶就是方言椰奶的发音，喜欢吃椰子味面包的同学，确实这款可以试一下。我们这个面团把黄油换成了冷藏过的椰子油，椰子油可以直接加进去，不要再去最后加了，因为最后加的话，椰子油很难吃进面团里面。把所有原料放到除湿机里面搅拌出手套膜就可以了。搅拌好的面团第一次发酵30度，大概40分钟。夏天比较热，所以发酵非常快。然后把一发完成的面团平均分成5份，每份大概是90到100克。分割好之后，给它揉成椭圆形，盖上保鲜膜，松弛10几分钟，我们再做整形。这个面包是需要做2次加工的。面团松弛好之后，先把它排气，搓成橄榄形，放到烤盘上35度发酵大约40分钟左右。趁着面团在2发的时候，我们来做里面的内馅。把椰浆、黄油、牛奶和糖放在一个奶锅里面，小火给它煮开。椰浆我们也可以替换成厚椰乳。另外一个容器里面加入一个鸡蛋，用打蛋器给它打散，然后加入玉米淀粉，混合均匀，混合到没有淀粉的颗粒。这其实就相当于是一个卡士达酱的做法。椰奶烧开之后，冲到这个鸡蛋的面糊里面，一边倒一边搅拌，最后再把这个面糊重新倒回锅里面回烧。小火一边煮一边搅拌，最后会越来越粘稠。这个就是我们一会儿要挤到鸭奶面包里面的馅儿。这款他们还会放一个原料，这个叫椰子果酱，加了之后它的口感会更浓郁一点。这个酱做好之后，可以直接把它2个拌到一块儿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其实可以不加。那我还做出来了一个变化的口味，就是卡士达酱趁热加入巧克力融化，这款口感也很好吃。面团发酵到原来的1.5至2倍大。然后我们把烤箱预热，上温190，下温170，烤大约15分钟左右。最后表面还有一个装饰酱，这个做法比较简单，把黄油、糖、牛奶、炼乳全部放在一个小奶锅里面，小火融化，最后加入椰蓉拌匀就好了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室温下备用。面团烤出来放冷之后，我们这样斜着给它切几刀。之后呢，就是把前面做好的酱装到表药袋里面，给它挤进去。其实不用挤得太多，只是表面露出来就好了，多了会口感比较腻。之后把前面做好的这个表面装饰也装到一个表药袋里面，挤到面包表面。这个酱比较稀，所以如果你做的多了，可以把它放锅里面，面包放进去直接粘上去也可以。直接粘上去的话，它会更均匀好看一点。最后我上面是撒了点糖粉。最后再把烤箱预热，上温190，下温170，放在中程。烤大约5分钟左右，表面烤到微微的有一点黄黄的就好了。鸭子的奶这款面包就做好了。好了，赶紧去试吧，做完评论区交作业。喜欢我们视频记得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